老大含淚砍向周衛國的胳膊，這是他此生最痛苦的決定。随着巨斧狠狠落下，周卫国永遠失去了左臂，只因此前周衛國的胳膊被鬼子迫擊炮炸傷，而朱老大冒死闖進縣城，綁來了一名鬼子軍醫。可經過診斷，由於傷勢拖延太久，傷口早已嚴重潰爛，如果不立即砍掉胳膊，恐會感染至心肺，甚至危及周衛國的性命。难道你們真的放心讓一個鬼子去砍隊長的手？如果你們不放心，請選一個人出來吧。原本对于截肢这种大事，陈毅想把选择权交到周卫国自己手上，但周卫国不愿让众人跟着揪心，只能脸上强装笑意，答应截肢。可等到四下无人时，望着即将被截掉的胳膊，他的淚水還是止不住的在眼眶裡打轉。然而當大家排除鬼子軍醫來給周衛國動刀後，副連長張楚第一個想到的人就是徐虎。徐虎，你跟衛國時間最久，你來。我下不去這手，你來不來？這是命令。總之在隊長身上動刀，老子下不去這手。幾人爭執不下，一旁的排長趙杰提議依舊讓鬼子軍醫操刀，卻當即遭到楊大力強烈反對。讓小鬼子來，你能放心的你？我來。朱老大開口的一瞬間，所有人的目光都落在了他身上。在場所有人裡，的確沒有比他更合適的人選。但此刻朱老大的內心無比煎熬。周衛國是他的生死兄弟，可他知道這一刀不砍，周衛國活不了。然而這一刀砍下去，他又會親手讓兄弟失去那條寶貴的左臂。所以朱老大的痛苦不是害怕承擔後果，而是明明最想保護這個人，卻只能用傷害他的方式去救他。這也是朱老大最讓人動容的地方。真正的情義不只是陪兄弟經歷生死，更是在無法兩全時，願意替兄弟扛起那個最痛苦的選擇。兄弟，還有不多，你忍着點啊。縱使心中萬般不忍，可朱老大只能握緊斧頭，而眼看就要動手，陳怡也拿出了僅剩的一點麻藥，甚至為了緩解周衛國的情緒，還主動與他一起哼起了兒時的童謠。馬大作歲七多四七口。然而此時的周衛國心裡比誰都清楚，這一刀落下後，陪伴自己浴血廝殺多年的左臂將永遠離開自己。只是面對無法改變的結果時，他選擇用熟悉的童謠讓自己平靜地走完這一刻。而真正讓人動容的不在於他不怕傷痛，而是縱使滿心惶恐，也不願把這份煎熬攤開給旁人看見。兄弟，你準備好？望着朱老大滿臉痛苦糾結的模樣，周衛國知道自己必須親自面對這個選擇。僅僅一個來字，背後卻要扛下常人難以想象的巨大決心。而周衛國答應截肢，並不是因為他不在乎這條胳膊，恰恰相反，正因為在乎，他才選擇獨自咽下這份殘酷代價。他是一個上陣殺敵的軍人，失去這條胳膊意味着再也無法像過去一樣衝鋒陷陣，因此恐懼他當然有，但他更清楚，繼續拖下去，痛苦的不只是自己，身邊這些出生入死的弟兄也會跟着煎熬。所以他強裝笑意答應下來，不是不怕斷臂，而是不願讓自己的痛苦成為所有人的負擔。而隨着眾人上前按住他的四肢，防止劇痛之下身體本能的掙扎。與此同時，朱老大也強忍淚水舉起了手中的斧頭。斧頭落下的瞬間，鑽心的劇痛頓時席捲全身，周衛國當場昏死了過去。而從此之後，在陳毅無微不至的照料以及徐虎寸步不離的守護之下，周衛國才緩緩甦醒了過來。但他醒來後做的第一件事，卻讓徐虎痛哭流涕。虎子，打盆水，我洗臉。可在失去一條胳膊後，就連洗臉這種再尋常不過的小事，對周衛國而言都變得無比艱難。曾經握槍衝鋒的手，如今連一條濕毛巾都難以擰乾，滴落的水珠打濕了褲子。那一刻的他顯得狼狽又無力，而這一幕讓一旁的徐虎瞬間悲痛不已，心也像被狠狠揪住。這一刻，就算鐵骨錚錚的他，也止不住的淚流滿面。好了，哭什麼呀？哭什麼呀？啊，我沒死。看着周衛國這般處境，徐虎想到的不只是自己的難過，而是沒能保護好他的愧疚，更責怪自己辜負了方勝利最後的囑托。因為對徐虎來說，真正難受的不是周衛國受傷，而是看着這個與自己經歷過生死的兄弟，如今承受這樣的痛苦，自己卻什麼都做不了。以後就得一個手了，吃飯、洗臉、寫字兒。拿槍，不許哭，
雖然此時周衛國已經痛失了好兄弟趙守田，也永遠失去了一條胳膊，但往後餘生，徐虎變成了他永遠不會失去的左臂。而這場斷臂之痛，真正帶給周衛國的，並不只是身體上的殘缺，它更像人生中那些無法避免的告別。有些東西一旦失去，就注定無法回到原來的狀態。但真正決定一個人未來的，不是經歷了怎樣的改變，而是在變化之後，是否還能重新面對自己，繼續走下去。那麼斷臂重生後的周衛國，接下來該如何接受殘缺的自己呢？朱老大又做出了怎樣的舉動，以至於讓他再次淚流滿面呢？我們下期接着解讀。